配饭，今天吃酸辣生姜扇子骨、青椒皮蛋，下面还有一个南瓜藤，就来个扇子骨。好吃，酸辣生姜，用手抓着吃，贵呀。好香！小火慢煎，真香！这南瓜头也好嫩啊！
太香了，拜拜。吃吧，红烧猪蹄，是黄瓜皮，用了这个，上面还有一个菜苔。一碗香，外婆做炒鸡蛋，辣椒小炒肉，红海菜。
下饭。